又是一年端午至，清风艾草香。挂艾草是我们传承千年的端午老习俗。古人认为艾草自带纯阳之气，既能驱赶蚊虫、净化空气、守护家人健康，又能驱邪避灾、招福纳吉，守护一整年家宅安宁。但很多人年年挂艾草，其实一直挂错了。什么时候挂？挂几根？挂哪里？能不能修剪？过期怎么处理？全都有老祖宗传下来的门道。老祖宗传下来的规矩，从来都不是迷信，而是借由外在的仪式来提醒我们扫除内心的积灰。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端午挂艾草的讲究。你会发现，这不仅仅是生活常识，更是一场帮我们找回平静，把福气真正请进门的修心之旅。那么这趟旅程的第一站，就要从咱们手里这把艾草怎么挑开始说起。老祖宗说，挂艾草有2个大原则，第一是挂仙不挂枯，第二是挂全不挂残。这听起来像是很普通的常识，对吧？大家去传统市场买菜，当然也是挑新鲜的买。也就是说，我们要挑选新鲜、带有清晨露水的艾草，尽量保留整株植物的完整，千万不要去挂那些已经发黄干枯或是茎叶折断残缺的艾草。但各位朋友，如果我们把这句话放在人生的修行里，这其实藏着极其深厚的佛学智慧，而这份智慧并不需要去深山古寺里寻找，它往往就藏在我们柴米油盐的日常里。我们先来聊聊一个在传统市场里常发生的故事。以前有一位老居士，为人非常认真，凡事都要求尽善尽美。有一年的端午节，天还没亮，他就跑到市场里去挑艾草。他走到一个卖草药的摊位前，蹲下来，一根一根的仔细检查。他挑了半天，看到这根艾草的叶子边缘有一点点泛黄，就摇摇头扔到一边。看到那一株的茎稍微弯曲了一点，不够笔挺，他又生气地丢回篓子里。就这样挑了大半个小时，摊位被他弄得乱七八糟。老板忍不住念了他几句，这位老居士火气也上来了，嘴里不停地抱怨，说这些草都有瑕疵，挂在门口会坏了他家一整年的福气，甚至还跟老板在市场里大吵了一架。最后气呼呼地空着手回家。刚好一位路过的老和尚看到了这幅情景，老和尚走上前，捡起地上那些被扔掉的稍微有些弯曲的艾草，轻轻拍去上面的泥土。老和尚笑着对旁边的人说，阿弥陀佛，这世间哪有完美无瑕的草呢？这位居士看见的是草的残缺，却没看见自己心里因为执着而升起的无明之火啊！这段话真的是直击人心。各位朋友，我们在挑选艾草的时候，都希望它新鲜翠绿，完美无缺。新鲜翠绿的艾草象征着我们清澈无染的初心，可是我们常常在追求外在完美的同时，把自己的心给弄丢了。不挂残缺枯黄的艾草，从佛法的角度来看，其实是在温柔地提醒我们，不要把过去的懊悔，不要把生活里那些残缺的执念一直挂在自己的心头上。你想想看，我们是不是常常这样，嘴上说着要迎接新气象，大门口挂着最翠绿的艾草，可是我们的心里却挂满了枯萎的杂草。可能是30年前婆婆说过的一句重话，可能是10年前和兄弟姊妹分家产时受的一点委屈，又或者是上个月儿女顶嘴时的一句无心之言。这些事情明明都已经过去很久了，就像那些早就干枯发黄的草一样，没有任何生命力了。可是我们却舍不得把它们扔掉，我们把它们紧紧地抓在手里，挂在心里最显眼的位置，
每天看一遍，每天痛一遍。弘一法师曾经开示过关于放下的智慧，法师的书法到了晚年，呈现出一种返璞归真、毫不造作的境界。世人常说里面有一种残缺之美，为什么？因为真正的圆满从来不是外表的完美无缺，而是你有一颗能够接纳不完美的心，心里没有枯萎的怨气，学会包容生活的不完美，家里自然就会充满生机。所以当你今年在挑选艾草的时候，看着手中那把带着泥土芳香的植物，请你在心里默默告诉自己，过去的委屈就让它过去吧，让我的心也跟着这把艾草一样，重新恢复新鲜与翠绿。各位朋友，挑好了代表清净心的艾草，我们还得懂得顺应天时。接下来让我们静下心来，慢慢聊聊挂艾草的好时辰与挑选的讲究。挂艾草的时间，老一辈的人总是千叮咛万交代，讲究挂早不挂晚，最好的时辰是清晨5点到7点，最晚也绝对不要超过上午的11点。为什么一定要这么早呢？我们再来聊聊一个现代家庭里常常发生的真实情境。有一位林阿姨，她是个非常疼爱孩子的母亲，但孩子长大了，到外地工作，林阿姨的心却总是悬在半空中。她每天晚上躺在床上，脑子里就像跑马灯一样，担心儿子工作顺不顺利，担心女儿什么时候才要结婚，担心老伴的身体是不是健康。就这样翻来覆去，常常到了凌晨3、4点才勉强睡着。因为晚上睡不好，白天自然就起不来，每天都是睡到日上三竿，快中午了才昏昏沉沉的起床。端午节那一天，林阿姨也是这样，她心里记挂着要挂艾草，但因为实在太累了，一直拖到下午2、3点，才拖着疲惫的身体把昨天买好的艾草挂上大门。挂完之后，她坐在沙发上，看着空荡荡的客厅，嘴里忍不住叹气抱怨，说这家怎么总是死气沉沉的，一点节日的活力都没有。各位朋友，这其实不是艾草没有效，而是人的心境不对了。清晨5点到7点，在传统的时辰里是卯时，那是太阳刚刚升起，万物苏醒的时候。从自然运作的规律来看，清晨是天地之间阳气最足、空气最清新的时刻。艾草在这个时候经过了一整夜露水的滋润，它的香气是最醇厚，发挥效果也是最好的。但如果我们把这件事升华到佛法的层次来看，这股清晨的阳气就好比我们心中的正念。佛门里有一句话叫做晨钟暮鼓。寺院里的修行人为什么每天天还没亮就要起床做早课？那是因为早晨是一天的开始，也是我们的心最安静、最不容易被外界繁杂事物干扰的时候。当我们早早起床，梳洗干净，迎着清晨的第一道曙光，双手捧着新鲜的艾草挂上门楣，这个动作不仅仅是完成一个节日的仪式，它更像是一个神圣的宣誓。你在向天地、向自己的内心宣告，今天我愿意迎着阳光升起我心里的善念与希望。林阿姨的问题不在于她挂艾草的动作慢了，而在于她让焦虑和担忧占据了她所有的时间。她把夜晚拿来操烦那些她无法控制的事情，却错过了早晨那股能给她力量的纯阳之气。各位朋友，我们到了这个年纪，该操的心都操过了，儿女有儿女的福报，我们越是紧紧抓着不放，只会让自己和孩子都喘不过气来。当你一早把正念提起来了，那些阴暗的烦恼、焦虑的浊气自然就被挡在门外了。这就是为什么老祖宗坚持要在早晨挂艾草的真正原因。早晨的阳气就是我们心中的浩然正气，艾草的清香就是我们赶走烦恼的智慧之剑。
试着在今年的端午节给自己设定一个小小的目标。前一天晚上，早一点放下手机，早一点闭上眼睛，告诉自己，明天我要用最清净的心去迎接那把带来平安的艾草。当你隔天清晨醒来，推开大门，深呼吸一口早晨微凉的空气，感受那种宁静与踏实，你会发现，原来把福气请进门就是这么简单的一件事。它不需要你花大钱去买多么昂贵的摆设，它只需要你愿意在清晨把心打开，让阳光照进来。这份老祖宗留下来的智慧安抚了我们的灵魂。讲完了这些挑选与时间的门道，相信大家的心里已经有了不一样的体悟。但修行从来都是一步接一步的。接下来我们还要继续看看这充满正念的艾草到底该怎么挂，挂在哪里才能真正聚阳纳福，把好运稳稳地留在我们温暖的家里。各位朋友，选对了清净无染的艾草，也挑对了清晨阳气最足的好时辰，咱们心里那些纷扰的杂念算是先安顿下来了。接下来我们还得懂得这艾草该怎么挂，这里面的数量、搭配还有悬挂的位置，全都藏着老祖宗深厚的生命哲理。老规矩里，挂艾草有一个很特别的讲究，叫做挂单不挂双。很多长辈听到这里可能会觉得很奇怪，我们的传统不是最喜欢说好事成双、十全十美吗？过年包红包要双数，送礼也要双数，为什么偏偏在端午节挂艾草的时候一定要挂单数，像是3根、5根或者是7根呢？为了把这个道理说透，我们来说一个发生在咱们身边的真实故事。有一位陈婆婆，她是一位做事非常讲究规矩，甚至可以说是有点完美主义的长辈。有一年的端午节，她吩咐媳妇去买艾草回来挂。陈婆婆特别交代，大门的左边和右边每一边都必须精准地挂上6根艾草，因为6代表66大顺，而且她还要求这2把艾草的大小、长短，甚至连上面的叶片数量都得看起来一模一样，绝对不能有一边大一边小。媳妇在市场里挑了半天，好不容易绑了2把回来。陈婆婆拿着老花眼镜一看，发现左边那把稍微短了一点点，右边那把稍微粗了一点点。陈婆婆心里那个气啊，觉得媳妇办事不牢靠，这不对称的艾草要是挂上去，街坊邻居看了会笑话，家里的风水也会被破坏。为了一把艾草，陈婆婆跟媳妇大吵了一架，媳妇委屈得直掉眼泪，儿子夹在中间左右为难。原本应该是开开心心吃粽子保平安的端午节，最后搞得全家人连晚饭都吃不下，屋子里充满了火药味。过了几天，陈婆婆心里还是很郁闷，就到附近的寺院里去拜佛，顺便跟熟识的禅师抱怨这件事，说现在的年轻人做事就是不讲究完美。老禅师听完陈婆婆的抱怨，没有急着说理，而是笑着把陈婆婆带到寺院的庭院里。秋天的庭院，地上落满了金黄色的银杏叶，老禅师随手捡起2片落叶，放在陈婆婆的手心里，温和地说：阿弥陀佛，您仔细看看这2片叶子，它们长得一模一样吗？陈婆婆看了一会儿，摇摇头说：不一样，这片叶脉偏左，那片边缘有些缺口。老禅师点点头说：是啊，世间万物哪有绝对的对称与完美呢？连同一棵树上的叶子都没有2片是完全相同的。我们凡夫俗子总是执着于外在的双数、对称和完美，一旦遇到不符合心意的事情，就生起烦恼和嗔恨心。单数在佛法里并不是欠缺，它正代表着我们愿意接纳生活里的不完美，
代表着我们的心里还留有一份包容的空间。各位朋友，这段话是不是非常值得我们深思？我们挂单数的艾草，比如说五根，寓意着五福临门，但更深一层的意义是，它在时时刻刻提醒我们放下那种凡事都要十全十美的执着。你想想看，我们对待伴侣、对待儿女，是不是也常常像陈婆婆要求那把艾草一样，希望他们完全按照我们的标准来生活？只要他们稍微有一点点不符合我们的期待，我们就焦虑，就生气，就唠叨。但是这世界上哪有完美的家人呢？当我们的心变宽了，愿意承认并包容家人的不完美，愿意给彼此留一点喘息的空间，这五根艾草所代表的福气才能真正走进我们的心里。单数其实就是一种舍得的哲学，舍去对完美的苛求，得到内心的平静。讲完了数量的讲究，我们来看看搭配。老祖宗常说一句顺口溜，叫做爱旗招百福，仆剑斩千邪。在传统习俗中，我们极少只挂单一的艾草，通常会把艾草和菖蒲绑在一起，而且老一辈会特别叮咛，一定要用红色的绳子，或者是端午节专属的五色线来绑，绝对不能用黑色的塑胶绳。为什么要这样搭配呢？我们把这两样植物拆开来看，艾草的叶片宽大柔软，外形像是一面随风飘扬的旗帜，而且它散发着温和的香气。在佛法里，这把柔软芬芳的艾草就像是我们心中的慈悲，慈悲的心就像一面招福的旗子，能够用温暖去包容世间的万物，化解一切的愿力之气。而菖蒲呢？菖蒲的叶片细长挺拔，边缘还有点锋利，外形就像是一把出鞘的宝剑。在佛法里，这把笔直锋利的菖蒲代表着斩断烦恼的智慧。智慧之剑能够让我们看清世间的真相，斩断那些纠缠不清的执念和无明。各位朋友，慈悲和智慧就像是飞鸟的两个翅膀，缺一不可。如果只有慈悲而没有智慧，那叫做烂好人，容易被世俗的烦恼拖累。如果只有智慧而没有慈悲，那就会变得冷酷无情，让人不敢靠近。当我们用一根代表吉祥和喜庆的红绳，把柔软的艾草和挺拔的菖蒲紧紧地系在一起，这其实就是一个非常神圣的修心仪式。我们在心里默默发愿，愿我在未来的日子里，对待家人能有艾草般的慈悲与柔软，对待人生的困境能有菖蒲般的智慧与果断。这条红绳把慈悲与智慧紧紧系在一起，这就是世间最强大的护身符。明白了数量与搭配，最后我们来看看这束充满祝福的艾草到底应该挂在哪里，又是怎么个挂法。老祖宗的规矩是挂高不挂低，挂外不挂内，而且最特别的是，传统上都要求倒着挂，也就是说要把艾草的根部朝上，叶片朝下。很多年轻人不懂，觉得倒着挂很奇怪，植物不是都应该往上长吗？一般人的解释是，倒着挂取的是谐音，就像过年贴春联把福字倒过来贴一样，寓意着福气到家门。这个说法当然很好，很吉利，但是如果我们戴上佛法的眼镜来看这个动作，这其实是在教我们破除人生中最大的障碍，那就是颠倒妄想。什么叫做颠倒妄想？佛经里说，我们凡夫常常把苦当成乐，把无常当成永恒，这就是颠倒。举个最简单的生活例子，我们很多长辈年轻的时候拼命赚钱，牺牲了健康，牺牲了陪伴家人的时间，以为有了钱就会有绝对的快乐。等老了一身是病，才发现再多的钱也买不回健康和亲情。这就是一种颠倒。
我们常常因为固执己见，钻牛角尖，把一件本来可以好好沟通的小事，吵成了无法挽回的悲剧。我们总是习惯用自己的角度去看世界，觉得千错万错都是别人的错，而这把倒挂在门楣上的艾草，就像是佛菩萨每天在门口给你的一记温柔提醒。他在告诉我们，换个角度看世界吧。当你遇到烦心事，当你觉得全世界都在跟你作对的时候，试着把你看事情的角度倒过来。媳妇今天晚回家没煮饭，你原本生气她不顾家，但如果你把思维倒过来想，或许是她工作太累了，需要休息。这不正是你展现长辈包容与疼爱的好机会吗？当你愿意放下僵化的思维，把看事情的角度倒过来，原本让你生气的事情，或许就成了家庭关系成长的契机，破除了颠倒妄想，真正的福气才会毫无阻碍地来到你的家门。另外，关于悬挂的位置，讲究挂外不挂内，我们要把它高高地挂在大门外，或者是窗外的两侧，挡住外面的浊气，但千万不要挂在室内，特别是不要挂在睡觉的卧室里。从修心的角度来看，这同样意义深远。家门外的艾草和菖蒲是我们的防备，是我们的规矩，用来抵御外界的风风雨雨。可是，当我们推开家门，回到内心深处，回到这个叫做家的避风港时，我们要把那些防备，那些带刺的规矩，通通留在门外。家是用来谈爱的地方，不是用来防备的地方。卧室是让我们彻底放松，安抚灵魂的清净空间。不在室内挂艾草，就是在提醒我们，对待最亲密的家人，不需要用菖蒲的利剑去防备，只要留下内心最纯粹的平静与温柔就足够了。各位朋友，这把小小的艾草，挂单数是为了包容，系红绳是为了悲智双运，倒着挂是为了转念。你看看，老祖宗是不是非常有智慧？我们明白了如何挑选，如何悬挂，把满满的福气与正念都迎进了家门。可是端午节总会过去，时间的巨轮永远在往前滚动，门上那些曾经翠绿充满香气的艾草，终究会随着风吹日晒，一天一天的变黄、变干、变脆。面对这些枯萎的艾草，我们该怎么处理呢？这其实是整个端午挂艾草的习俗中最容易被大家忽略，却也是最考验我们人生智慧的一个环节。接下来，我们就要来聊聊，当一切繁华落尽，我们该如何学会真正的放下。各位朋友，时间过得很快，端午节过了，夏天一天比一天热，不知不觉中，我们挂在门楣上的那束艾草也会慢慢地失去了原本翠绿的颜色，水分蒸发了，叶片变得干燥发黄，甚至风一吹还会掉下几片碎屑。面对这些已经干枯的艾草，很多人会怎么做呢？最常见的做法就是大扫除的时候，顺手把它从门上扯下来，揉成一团，当作垃圾一样扔进垃圾桶里，等着垃圾车来把它载走。这听起来很正常，对吧？毕竟它已经干了，没有用了。但是老祖宗却郑重地提醒我们，端午挂上去的艾草千万不要随手乱扔。传统的规矩里，艾草挂上去之后，至少要挂到农历的6月初6，或者是夏至前后，甚至有很多人家会把它一直挂在门上，挂一整年，直到明年的端午节才换上新的。而当我们要把旧的艾草取下来的时候，老一辈有几个非常讲究的处理方法。第一个方法是深埋归土，也就是找一处干净的泥土，把它埋进去。第二个方法是焚烧化吉，把晒干的艾草点燃，让它化为灰烬。第三个方法是煮水净宅，
把干艾草放进大锅里煮水，用这带着香气的水来擦拭家里的门窗和地板。还有一个很特别的老规矩，叫做等雨洗尘，也就是端午过后，等下了第一场大雨，再把艾草摘下来，顺着雨水流走，寓意着把这一年的晦气和不顺都跟着雨水洗刷干净。很多年轻人会觉得，这不就是迷信吗？不过就是一把枯草，丢哪里不都一样？各位朋友，这不仅仅是老一辈爱物惜物的美德，如果我们用佛法的眼光来看待这个处理枯萎艾草的过程，这其实是一堂无比深刻的修行课。它教导我们的是人生中最难学会的2个字：放下。为了让大家更明白这个道理，我们来讲一个禅门里的故事。从前，在深山的一座寺院里，有一位刚出家不久的小和尚。小和尚生性多愁善感，他在寺院的院子里亲手种下了一盆牡丹花。整个春天，他每天为这盆花浇水、除草，盼着它长大。到了初夏，牡丹花终于开了，花瓣层层叠叠，颜色娇艳欲滴。小和尚开心极了，每天都要坐在花盆边看上好几个小时。可是好景不长，几场大雨过后，牡丹花开始凋谢了，花瓣一片接着一片的枯萎，掉落原本美丽的花朵，最后只剩下光秃秃的枝桠。小和尚看到这个景象，非常伤心。他每天守在花盆边掉眼泪，甚至舍不得拿扫把去扫地，生怕把那些掉落的枯萎花瓣给扫进了垃圾堆里。老和尚看到小和尚这么痛苦，便轻轻地走过来，拍了拍他的肩膀说：“孩子，你为什么这么伤心呢？”小和尚哭着说：“师父，花儿死了，她曾经那么美丽，带给我那么多快乐，现在却变成了一堆枯叶，我实在舍不得它就这样消失。”老和尚听了，微笑着捡起地上的一片枯花瓣，放在小和尚的手心里，温柔地说：“孩子，佛法里说，世间万物都有成、住、坏、空4个阶段，花开是它的成与住，花落是它的坏与空，这就是大自然的规律，这叫做无常。”老和尚指着旁边的泥土接着说：“你一直执着于它美丽的过去，所以你痛苦。但是你看，如果你把这些落花埋进土里，它就会化作春泥，成为养分。到了明年春天，它又会以另一朵更美丽的花的姿态，重新来到这个世界上。一直执着于枯萎的花瓣，反而错过了生命流转的智慧啊！”各位朋友，听完这个故事，我们再回头看看门上那把干枯的艾草，你是不是有了不一样的体会？端午过后，门外的艾草干枯了，这正如我们人生中必然会经历的无常。我们每个人是不是都像那个小和尚一样，心里守着很多已经干枯的东西，舍不得扔掉？有的人家里堆满了几十年前的旧衣服、旧报纸、坏掉的家电，明明已经用不到了，但只要儿女说要丢，就会大发雷霆，说那是当年辛苦赚钱买来的回忆。有的人心里堆满了陈年往事，别人10年前对不起他的一件事，他记到现在年轻时自己犯下的一个错误，他懊悔到现在，甚至是过去那种风光、有权利的日子，退休后依然天天挂在嘴边，无法接受现在平淡的生活。我们把这些没有生命力的东西死死地抓在手里，就像小和尚守着那些枯萎的花瓣一样。我们以为这叫做念旧，但其实这叫做执念。执念太深，我们的心就会被塞得满满的，再也装不下新的快乐，也感受不到当下的幸福。老祖宗不让我们随手把干枯的艾草当垃圾扔掉，其实就是在教我们要带着敬畏的心
去好好的和过去告别。当我们选择把干枯的艾草深埋归土的时候，就像是我们在心里挖了一个洞，把那些过去的光辉岁月、过去的恩恩怨怨都安安静静地埋进土里。我们感谢这些经历滋养了我们的人生，然后让它们回归大地，不再拿出来反复咀嚼。当我们选择把艾草焚烧化及的时候，看着那袅袅升起的白烟，闻着那股淡淡的艾香，我们要在心里观想，把心里的委屈、嗔恨、对儿女的过度操烦，都跟着这把火一起烧掉，让烦恼化为灰烬，随风飘散。当我们选择逐水进宅的时候，更是充满了转念的智慧。枯萎的艾草虽然没有了翠绿的外表，但它天然除秽的作用还在。我们用它煮出来的水擦拭地板，这象征着我们把过去失败的经验、痛苦的教训转化为保护我们未来人生的智慧。我们不逃避过去的伤痛，而是用它来净化我们现在的生活。甚至那种等雨洗尘的做法，也是在提醒我们，当生活的风雨来临时，不要抗拒，让雨水冲刷掉我们身上的傲慢与偏见，顺应自然的变化，我们才能获得真正的自在。各位朋友，随手乱扔垃圾很容易，但要在心里做到真正的放下，却需要极大的智慧。我们妥善地处理这把干枯的艾草，不去随便糟蹋它，是对世间万物的一份感恩；而把它化为灰烬，或是深埋归土，则是在教我们学会彻底的放下。六祖慧能大师曾说：“本来无一物，何处惹尘埃。”我们的心本来就应该是干干净净、轻轻松松的。当你学会了像处理艾草一样，优雅地跟过去的执念告别，让过去的烦恼不留痕迹地随风而散，你的心才能腾出宽广的空间。有了空间，新鲜的空气才能流动进来，清净的福气才能重新生根发芽。这把小小的艾草，从清晨带着露水的翠绿，到最后化为泥土的灰暗，它用自己完整的一生，为我们上了一堂最圆满的佛法课。这些老祖宗传下来的规矩，其实都是在教我们如何关照自己的内心。我们明白了这一切的道理，最重要的是要把它落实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。接下来，我们就要把这些深刻的佛学智慧，化为大家今天在家里立刻就能做到的3件小事，让我们一起把家变成一个充满慈悲与正念的清净道场。这些老祖宗传下来的规矩，其实都是在教我们如何关照自己的内心。佛法在世间，不离世间觉。看完了前面的讲究，我们今天在家里立刻就能做3件微小但充满力量的事，这就是我们的日常修行清单。第一件事叫做挂艾观心。清晨，当你把新鲜的艾草挂上门框的时候，请不要急着转身离开，给自己3秒钟的时间站在门前，闭上眼睛，做3个深深的呼吸。吸气的时候，感受艾草清新的香气；吐气的时候，在心里默默对自己说：“我愿意放下一个烦恼。”就这么简单的一个动作，你的家门就成了清净的道场。第二件事，整理一处污秽之角。前面我们说过，艾草不挂污秽的地方。今天，请你找出家里一个长期堆放杂物，或是平时很少打扫的角落。不用全家大扫除，只要把这一个小角落整理干净就好。当你在扫地、擦灰尘的时候，其实也是在扫除心里的无明与烦躁。角落干净了，心里就亮堂了。端午节的晚上，准备睡觉前，请你在脑海中回想一件今天发生的好事，然后对身边的伴侣或是打个电话给儿女，轻轻说一句柔软感恩的话语，一句辛苦了，一句谢谢你。在佛法里，
这叫做正语，用温暖的清凉语取代平时的唠叨与抱怨，这才是真正能滋养全家人，把福气留下来的无价之宝。各位朋友，听完了这些讲究和日常的小练习，可能有些朋友心里会突然紧张起来。大家心想，哎呀，我昨天刚挂上去的艾草是用塑胶绳绑的，而且挂的是双数，甚至不小心挂在了卧室门口，会不会给家里带来不好的运气？如果您此刻心里有些懊恼，甚至有些害怕，请您先深呼吸，放松下来。老祖宗传下来的这些讲究，是为了帮助我们修心，引导我们向善，而不是为了用条条框框来恐吓我们，捆绑我们的生活。在佛法里，有一个非常重要的观念，叫做一切唯心造。所有的仪式和规矩，都只是帮助我们安定内心的工具。如果您在不知情的情况下挂错了，但您的初心是为了祈求家人平安健康，这份纯善的发心，佛菩萨和天地神明都已经收到了。弘一法师常说，心无挂碍，无有恐怖。如果我们因为挂错了一把艾草，就整天提心吊胆，自责懊恼，甚至跟帮忙挂草的家人发脾气，那反而违背了端午祈福的本意，把真正的烦恼和晦气招进了心里。那么，发现挂错了，到底该怎么办呢？其实非常简单，如果您心里实在过意不去，只要带着平静欢喜的心，轻轻把它取下来，换个合适的位置，或者重新调整一下数量就可以了。在调整的时候，可以在心里默默说一句感恩提醒，愿家人平安。如果您觉得麻烦，或者已经没办法调整了，那也完全没有关系，请您对着那把艾草微微一笑，告诉自己，不完美也是生活的一部分。这份坦然放下的豁达，就是世间最强大的辟邪法宝。只要我们的心是正的，是清净的，哪怕外在的形式稍微差了一点点，家里依然会充满着无比殊胜的福气。请记住，心安就是最好的风水。各位朋友，我们今天的分享也慢慢来到了尾声。回过头来看，端午节挂艾草，表面上看是生活习惯，但其实它更是一场老祖宗留给我们的修心仪式。从清晨挑选新鲜的艾草，到用红绳系上菖蒲，再到倒挂在门楣上，最后妥善地让它回归大地。这每一步都是教导我们如何面对自己的人生。门外的艾草，无论当初多么新鲜翠绿，经历了日晒风吹，总有一天会渐渐发黄。干枯世间万物都是如此，没有什么是永恒不变的。可是，只要我们心中的慈悲与智慧常在，只要我们学会了放下那些枯萎的执念，接纳生活里的不完美，那么我们生命里的每一天都会是清净祥和的端午。弘一法师曾说，恬淡是养心第一法。当我们的心安静下来了，不再被外在的烦恼和别人的闲言闲语牵着鼻子走，这才是真正的辟邪驱灾，这才是真正的百毒不侵。家里的风水好不好，不在于门口挂了多少根艾草，而在于住在里面的人有没有一颗柔软包容的心。愿我们都能像那一株清晨带露的艾草一样，不惹尘埃，在岁月的沉淀中散发着温润的清香，用这份清香去温暖自己，也去照亮身边的家人。影片看到这里，如果你也感受到了一丝久违的平静，我想邀请你做一件美好的事，请你在这支影片的留言区写下一句善言，或是为你深爱的家人写下一句祈福的话语。你可以简单的写下，愿家人平安顺遂，愿内心清净无碍，或是写下你此刻最想感恩的一件事。文字是有力量的，让我们在留言区汇聚成一个充满爱与祝福的正向磁场，
或许你随手留下的一句善言，就能在某个不经意的瞬间，成为另一个陌生人生命里的一道光，给予他们渡过难关的力量。最后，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内容，希望能持续陪伴你走在这条修心养性的路上，欢迎按下订阅、按赞，并分享给你的亲友，让我们结下这份善缘，未来继续在影片中相伴。感谢你今天的收看，愿你心如爱香，平安自在，我们下次见。